这边开始要带你来到大同乡了，这是为了促进大同乡部落社区的特色农业，让它活化再生。而大同乡公所要在台七线86.3公里，也就是过了英式村，来办理大同乡农特展售农民市集的活动，并在今天盛大开幕了。规划有15个摊位，展售在地小农所出产的优质农特产品。而市集是每个礼拜五到礼拜天办理3天，一直持续到7月15号为止，让路过的游客可以感受到原乡道地的农特产品的好滋味。大同世纪国小英式分校的学生带来精彩原住民舞蹈，为大同乡农特产展售农民市集开幕活动揭开热闹序幕。大同乡公所为了促进大同乡部落社区的特色农业以及活化再生，特别从5月12号开始到7月15号，在台七线86.3公里处旁的公有地举办112年大同乡农特产展售农民市集，并且在乡长、主席以及来宾等共同剪彩之下宣告正式开幕。好，掌声鼓励！希望我们大同乡的农特产能够生意蒸蒸日上。这个农民市集是因为去年我们农业科在这个国发会向水保局申请这个农渔业基地的这个补助案，那么我们是想说，因为大同乡很多农产品那只会生产那不会行销，所以我们就申请这个案子呢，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农民市集。那么我们是预定从今天5月12一直到7月15，每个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3天让我们的这个小农民在这边贩售他们的农特产品。农特产品的产量是非常的丰富多元特别是我们市南地区的高冷蔬菜，还有高山茶也有还有茂安，还有热水的桂竹笋以及我们英式还有伦杯的达燕咖啡，以及我们达纳咖啡我们热水的那个日晒米还有我们比较最近的我们护心牛豆的红肉梨那这些都是我们带动我们本乡观光产业的一个多元化的发展市集规划有15个摊位，主要是展售在地部落小农出产的优质农特产品，包括有最新鲜的高冷蔬菜、健康有机热水日晒米、有机椴木香菇、椴木木耳等等，还有精心研发的小米露、红肉里露以及黄金泡菜、米饼等等二级加工食品。另外也安排了泰雅美食风味区、文创商品区等等，希望透过市集让游客认识大同乡特有的风味以及文化，也促进农特产的销售。那我们也是为了要激励我们这个乡民除了生产，那他还可以培养一些这个行销的这个能力，那让他们的这个收入能够再诱惑一点，所以我们就申请了这个案子。那也感谢我们水保局跟县政府大力的这个帮忙。市集展售从5月12号到7月15号为止，每周五到周日连续办理3天，从早上的9点到下午5点，欢迎喜爱大同乡农特产品美食文化的朋友前往现场来参观选购。而展售期间也安排了音乐响宴、一日农夫、手作工作坊等亲子活动。而更多的内容资讯，请上大同乡公所的官网或是脸书大同乡旅游服务中心粉丝专页来查询。好，大同乡农特产产品棒棒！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